带音效的交通灯，准备一个大底板，安装4.5伏电池盒，安装92号超级仪表盒，安装86号超级储音盒，安装107号三角底座，安装6号导线，安装3号导线，安装7号导线，安装2个2号导线，安装31号电阻，安装32号电阻。在对应的这6个位置分别安装一个垫片，按顺序安装5个2号导线，安装15号开关，按顺序安装4个3号导线，安装14号电键，安装2个迷你按键，安装5号导线，安装喇叭，按顺序分别安装4个2号导线，安装17号发光2极管，安装3号导线，安装交通灯杆，安装106号交通灯模组，安装90号数码显示器。交通灯电路就拼装好了。电路玩法：将92号模块设置到功能9，再将86号模块设置到功能0。现在红绿灯就开始运行了。我们可以通过这3个按键分别设置红、黄、绿3个灯的等待时间。更多玩法可参考拼装手册。